随着台风季节接近，屏东县农业处呼吁养殖渔民赶紧投保养殖的渔产险，万一豪大雨造成渔温淹水或水质变淡，恐损失惨重，投保可以分散风险。不过目前水产保单投保率是偏低，只有3.49%。将饲料放入篮中，沉入养殖池，捞起篮子，可见活跳跳的肥美青斑。石斑鱼高单价，风调雨顺时可为渔民带来不错收益，但遇台风、豪大雨，淹水鱼会流失，或是池中海水变淡导致鱼死亡。渔民戴坤才在水产保险106年首次开办时就投保，所幸有理赔，他才不至于血本无归。气候变化真的很大，下雨下很大。所以我们第一年也领到这个保险费了，好像是300多万嘛。一开卖就投保的还有渔温面积高达20公顷的生技公司，养殖龙虎斑、金鲳等鱼种，当年保费花50万，获理赔达600万，后来理赔金拿来提高防洪能力。一些多余的资金可以去再把一些防洪的一些措施再做一个升级。保险不管对什么产业来讲都是必要的。养殖水产保险推动之初，屏东渔民多半观望，只有12户投保，现在则有200户。启动理赔的条件是依据累积雨量，以屏东沿海五乡镇为例，48小时累积雨量超过740毫米，就会100%理赔，保费有政府补贴。保费由中央政府还有屏东县政府养殖渔民呢，各负担1/3。国内目前已有11张水产保单，有以温度或以累积雨量作为理赔标准，鱼种涵盖石斑、无锅、虱目鱼等，但投保率仍偏低。去年石斑鱼保单投保率0.09%，鲈鱼没卖出半张，总共只有476件投保，平均投保率3.49%。农委会指出，极端气候频率跟强度都在增强，光靠政府的天灾救助远远不足，呼吁农渔民必须透过保险来转移风险，别跟老天爷对赌。记者李庄志成屏东综合报道。